小心！雨荨，你又在想他了是吧？云海都走了三年了，你也该放下了。不好意思，我走路不长眼啊，真是。云海，是你吗？喂，谁是云海？你以为偶像剧呢？姑娘，麻烦你以后搭讪别用这么老土套路。来，找一个，找一个，找一个。云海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哎呀，怎么又是你啊？我说了，我不叫云海。呀，飞哥，新认识的不错嘛。我不认识他。云海，你跟我走吧。飞哥，人家挺有诚意的，要不从了他？这些酒，如果你能都喝完，我就跟你走。喝完了。你到底想干嘛？我想做你女朋友。飞哥，不好意思啊，我不谈恋爱。我不会放弃的。行，那我给你个机会。现在外面是零下五度，你给我把外套脱了，在商场外面站着。如果等我吃完你还在忍呢，我就答应你。过了我撑着夜，还在那等着呢，真是个傻女人。就是，滚！哎，我不是他，我这种烂人不值得你对我这么好，早点回去吧。飞哥，这么早就来了？刚有个女的让我把这个给你。谢谢你的外套，给你熬了粥，以后要少喝点酒，注意身体。妈，我好难受，我想喝点粥。六饼，哎呦，我打牌呢，没工夫，你自己去买吧。他人呢？哦，刚走没多久。血糖的老毛病又犯了，没事吧？吃个巧克力，舒服一点。没事吧？吃点巧克力，舒服一点。谢谢你，海总。等一下，雨荨。